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阿喵。猴哥今天下早班，我们要烤羊肉串儿。这会儿先把羊肉搞一下。这个是那个干果店老板帮我买的羊肉，是羊臀上的肉，应该挺好的。我们喜欢吃小一点的，因为太大那个味儿入不进去。这个都是羊腿，上面有骨头。后面有这么大的不够。还馍馍的嘛。好了，这肉已经经过这个喵小娘子的完美切法，已经落幕。好久没有穿羊肉串了，手有点生疏。肉串终于串好了，感觉串个肉串经过了天荒地老。下去找猴哥。我下来，猴哥把火都生好了。火焰王爷爷。开烤。我专门查看了天气预报，人家说下午没有风，然而这会儿又起风了。我去给猴哥拿衣服去。兄弟们，你看，烤肉了啊，烤肉了。你我感觉是搓的好不好？看。啊，真的是。新疆羊肉串，新疆羊肉串啊！再捏的一个，别太瘦了，猴哥说这次的羊肉肥的太少了，羊肉串肥的比较好吃。看得我口水都流下来了。天公不作美啊，今天。熟了，可以开吃了。好了，我们要开吃啦。因为太冷了，我又穿了个衣服。看看。不行。越嚼。特别的冷，特别的好吃。当当当，好嗨哟！感觉人生已经达到了高潮。感觉人生已经到达了巅峰。猴哥很专业的，你们来新疆找我们吧，让猴哥给大家烤羊肉串、烤羊腿吃。我穿这个烤模的签子让我给穿失败了，把这个膜片弄得太薄了。我俩烤的第一锅好像有点太老了，这次烤嫩一点。小猴挺专业呀。最后一波烤馍吃完就结束了。好，这个饼子吃完，今天就结束了。欢迎大家来新疆找我玩猴哥，然后猴哥给大家烤羊肉串、烤馍、烙饼子。今天的这个烤馍之旅就到此结束了。烤肉之旅。对，吃的爽歪歪，拜拜。